按照刚才的差序格局理论，王成在湖西县地方政治精英的差序格局中关系非常的远，没有理由去动和自己关系更近的人的蛋糕，所以王成不得不和曾经的同门师兄弟组成暂时的政治联盟，不得不许诺下属一定的晋升奖励，这是身不由己的。甚至酒桌文化也是必修功课，会喝酒才不会被认为是政治集团的异类。这并不是说这样的状况是扭曲的，实质上，中国政治的高度例行化和制度化不断在推进，制度化的目的在于形成规范。但是上有政策，下有对策。虽然中国已经十分精心设计晋升制度，但每一项新制度的实施，迎来的是无数人抓空心思找对策。越是与干部晋升有关的制度，越是失灵和异化，从而造成具有中国特色的制度性困境和悖论。根据政绩来选拔任用干部，本意是能力主义，通过政绩标准来激励干部创造业绩，实际演化的结果却是假政绩。